类，环状线Cf640区段标工程之Cf643B 子施工标。主办机关台北市政府捷运工程局东区工程处，施工单位皇昌营造股份有限公司，设计单位中兴工程顾问股份有限公司，监造单位台北市政府捷运工程局东区工程处土木第二工务所。Cf643B 子施工标工程属大台北捷运系统环状线3环3线 Cf640区段标之一部分。运用节能减碳的理念，以生态、节能、减废等绿建筑理念，将14座站体打造为生态绿建筑车站，并串联多条捷运系统，构建台北都会区完整的交通路网。